最近我一直在研究怎么样才能让自己拍摄的视频变得更有质感。我发现想要提高视频的画面质量，没有好的灯光是万万不行的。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打光，就是我之前买的几块廉价的打光板打出来的效果。整体的表现只能说是差强人意，和我心目中希望的那个要求还是有很大的差距的。所以我打算把自己的打光系统升级一下。看完各种打光灯的测试视频，心里长的草估计能喂一个村的羊了。于是准备好钱包，打开淘宝。我发现素质好一点的打光板价格是这样的、这样的以及这样的。关键是想要更好的布光，至少要3到4盏这样的灯，那就需要这么多钱。我感觉心里长的草一瞬间就枯萎了。那咱们就钱不够手来凑，今天咱们一起来做一个高级的 LED 补光灯。想要做一个高质量的补光灯，选择靠谱的 LED 灯珠是第一步。对于打光灯珠来说，想要评价它的好坏，除了亮度以外，最重要的就是色彩还原指数，一般通过 CRI 指数或者 TLCI 指数来表示。CRI 指数和 TLCI 指数都是从0到100，越接近100，色彩还原能力越强。我选择的这个灯珠的 CRI 指数是95左右，虽然品质不是最好的，但胜在性价比很高。这是一个 COB 灯珠，简单可以理解为多颗 LED 集成在同一个基板上的发光体。比如这个灯珠就是3串2并，共6个 LED 灯组成的。想要调节灯珠亮度，只要调整灯珠供电电压即可。这颗灯珠的色温是5600K， 是最接近阳光的色温。为了能产生其他色温的光线，我还选用了这种3000K 色温的灯珠。按比例调节这两种灯珠的亮度，就能产生3000K 到5600K 之间的色温。用这两种灯珠就能满足补光灯的一般效果了。但既然是 DIY， 肯定不能仅仅满足于此，咱得把赤橙黄绿青蓝紫能加的全给它加上。所以还需要这种3原色灯珠。顾名思义，它能发出红绿蓝3种颜色，只需要调整这3个颜色的强弱，就能模拟出各种颜色了。选好灯珠需要把它们合理的排列好。先把 COB 灯珠用这种间隔的形式排列好，再把3原色灯珠排列整齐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制作几块 PCB 板来焊接灯珠，但我们用的这几种灯珠的发热量非常大，而普通的 PCB 板用的是玻璃纤维或者是树脂板材，散热能力都比较差。无法良好的散热呢，灯珠的寿命就会大大的缩减。所以这回呢，我打算用散热性能更为优秀的铝基板来制作焊接底板。第一次制作铝基板，咱们先来看看铝基板的制作工艺。基本上铝基板和 F24 的工艺差不多。把板子尺寸填进去，咱们看一下价格，5片276块，相当于1片50多块钱。虽然也是够贵的，基本上还是能接受哈。哎，不对，这里板的层数是1层。为了更好的布线，咱们应该选择2层板哈。哎，我去，这个价钱怎么差了这么多？原来传说中双层铝基板超级贵是真的哈。那所以咱们还是做单层的铝基板好了。咱们就按照1层的情况来布一下线，至于无法布线的部分，咱们就用飞线的形式来连接。布好线，提交文件，付款，等着收货就行了。这就是拿到的单层铝基板，可以看到正面有焊盘、布线、丝印这些东西，背面就是光洁的铝板，干净的很。下面来把灯珠固定在上面 ，COB 灯珠的接角在上表面，下表面也是光滑的铝板。我们可以使用这种带粘性的硅纸，把灯珠粘在铝基板上。至于3原色灯珠，直接将接角焊在铝基板上就行了。为了更好的散热，在铝基板的后面再增加一个铝制的散热片，涂上散热硅纸，把它们贴在一起。由于铝基板上的很多线需要在背面连接，咱们还得在散热片上打上一些孔，方便把线穿过去。先用手钻来试试，用手钻打孔容易出现孔和平面不垂直的情况，而且不好把握孔深，所以咱们来升级一下装备。用台钻打孔感觉就容易多了。
COB 灯珠是每3个串联一组，再把4组并联起来。3原色灯珠是每7个串联起来，再把2组并联。现在咱们把单层板无法布线的部分通过飞线连接一下，把所有线都焊好，来看一下效果。这是5600K 灯珠的效果，这是3000K 灯珠的效果，红色灯效果，绿色灯效果，蓝色灯效果。直接用这个模块来驱动灯珠不太方便，咱们再来设计一个 LED 横流驱动板。有了驱动板，把驱动板固定在灯板后面，连接飞线。为了让驱动电路和编码器更好的工作，这次咱们用一块 ESP32 开发板。一来是它所有的工作接角都支持 PWM 输出，所有接角都支持中断；二来是它支持 WiFi 和联雅，方便无线控制。驱动板的控制程序就很简单了，直接把代码上传到 ESP32， 看看效果怎么样。通过这2个编码器旋钮，可以非常方便的调节亮度、色温和颜色。到这里，这个补光灯的主体就差不多了。但这个灯珠有点太亮了，光线也不够柔和，眼睛直接看着完全受不了。咱们再给这个补光灯增加个罩子。这是1毫米厚度的 L 型铝条，2个边的长度分别是10毫米和30毫米。咱们把它加工成框子。我在淘宝上定做了几片1毫米厚的荧光板，直接把它放在框子里，用热熔胶固定一下。在散热片的侧面打孔，把铝框固定在上面。最后再把灯架固定座安装上去。到此，一个补光灯又做好了。自己做的这个补光灯的补光效果确实要比之前好了不少，当然我还需要再多花一点点时间，再多做几盏这样的灯，这样才能形成多点布光，才能有一个最终的布光效果。当然，它还存在不少问题，比如背板的所有线都裸露在外，这样不利于产品的稳定性。同时它整体是由金属制作的，虽然是铝合金，但是重量还是有一点点重，而且它也不能支持电池供电。其实还有很多各种各样其他的问题。大家如果发现了什么，如果你觉得还有哪儿可以改进，可以随时给我留言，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。如果这个视频能带给你一点点的快乐，或者能让你学到一点点的知识，请麻烦大家给我的视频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我是应白渊，一个只做好东西的工科男。祝大家2021新年快乐！听说爱图仕的120D 不错，要几千块钱，不行，咱也自己做一个吧。